Hello，大家好，我是小广。咱们这期遨游之旅的目的地继续锁定在了山西山阴县。在广武城的北边，茫茫的原野上有一大片隆起的土堆，这些土堆大部分是有十几米高，有的顶部是呈正方形的平台。当用了航拍去观看，真的是有一种非常壮观的感觉。这里是被考古专家认定是有2000年之久的历史，因为旁边有广武城的缘故，所以被称为广武汉墓群。这也是目前全国最大、最集中、保存最完整的汉墓群。那么说到这里，这一片墓葬群埋葬的究竟是什么人物？而这几座广武汉墓抢救性的发掘工作，又能否彻底揭开广武汉墓墓主人身份之谜呢？带着疑问，咱们这期视频探访一下广武汉墓群，来讲一讲它背后的故事。在汉墓群的南侧是有汉武广场，最先映入眼帘的就是这座牌坊，高是有24米，这其中就是寓意着汉朝的24位皇帝。然后再继续往前走，我现在就是在中央广场的位置。在这个广场的东西两侧，分别是汉代的文臣和武将的雕像，各有10个。而在正中间的这个巨大的雕塑，就是汉武帝的君臣雕塑。中间自然就是汉武帝，而在他的左右两侧，也就相当于是他的左膀右臂，他手下的大将卫青和霍去病。虽然这仅仅是雕塑，但是当来到了现场，还是被汉武帝自身所独有的气势和霸气所折服。然后过了中央广场，我们能看到这有两个高大的阙台，在这边呢有一座文保碑。写着广武汉墓群，现在也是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然后这一片就是广武汉墓群，据记载，这一共是有封土堆293座，而保存较为完整的共有250余座。在现存的这些墓葬当中，有很多的高度都在10米以上，大的可达到20米左右。这一片如此庞大的规模，就更让人好奇这里埋葬的究竟是什么样的人物。我现在就上到了一个封土堆之上，这边还有一个碑，写着14。给大家看一下，这一片全都是封土。这么看来，有很多的封土高度是在6米左右，有少数的高度是在10几米。不过整体这一片规模是非常的宏大。说起这个汉墓群的发现，也是一个偶然。当时旧广武村一位村民是在这里生活了70多年，每年就过着春耕秋收这种普普通通的生活，但他早已习惯。那么，唯一和普通农家不同的是，当时他的那块地被一片庞大的封土堆层层包围。直到有一天，这位村民在地里的时候，地面突然塌陷，出现了一个直径约30厘米的洞。这位村民壮着胆子下去走了一截，但是复杂的地下结构和越来越稀薄的氧气使他心里发毛，他就立马上来，并且在之后通知了地方的有关部门。那么，经过历史专家以及这些工作人员的研究，才确定了这是汉墓群。并且命名为广武汉墓群。那么这里面究竟埋的是谁？其实这么多年来是众说纷纭。首先，根据文献的记载，在南北朝以前，塞北地区曾经是南北争夺的重要地带。在汉代的时候，曾经在这里设郡屯兵，所以这是一处军事重地。在这一地区是发现了多处的汉墓群，都是战乱时期死亡将士的墓葬，广武汉墓群就是其中较大的一处墓葬。这里就有一个说法，这一片墓葬区埋葬的就是当时的将士们。从地理位置上来看，这片封土堆位于内外长城之间，距雁门关不过10余里。历史上，这里曾经一度是中原汉族与北方游牧民族的兵家必争之地。而据史料记载，发生在这里比较大的规模战争竟然达到200余次之多。那么这其中就肯定有数不尽的无名将士将热血抛洒在这片土地上，那么死后就很有可能埋葬于此。如果这是真的，那用咱们现在的话来讲，这可就是2000多年前的烈士陵园啊。那么对于广武汉墓群还有一个传说，这个民间传说啊，说这个汉墓群啊根本就不是埋葬汉代军士的墓冢。那又是什么呢？其实这是杨六郎为了迷惑辽兵所称的皇陵堆。那么传说当时杨六郎率军驻扎在广武城与辽兵作战，这时候辽兵啊围而不攻，想要断绝宋军的供应。这时间一长，没有粮草，那么杨六郎啊自然不战而降。
那么眼看着辽军的计谋即将得逞，这时候杨六郎心生一计，就巧用粮包来迷惑辽军。在当天晚上，杨六郎就命令一部分的士兵在城北墓群上迅速加土，将每个坟头都堆成粮包的形状，并且命令一部分的士兵扛运席子，连夜将堆起的土包围起来。结果辽军一看，我的天哪，宋军粮包漫天遍野，粮草充足，这仗可不好赢啊，辽军无奈只得退兵。其实这个说法并不算空穴来风，在山阴县志地图上标志咱们看到的这片区域也是称为黄粮堆。那么关于杨六郎巧用黄粮堆退辽兵的传说在民间可是流传了许久，这真真假假，假假真真，也正体现了军事理论当中传承至今的思想精髓。那么对于这里究竟埋葬的是什么样的人物，曾经考古专家也是对广武的13座汉墓进行过抢救性的发掘工作。那么这次发掘有什么重大发现吗？考古专家们从中发掘出土了十几具的尸骨和大量包括西汉以及东汉的随葬物品。那么根据发掘的这13座汉墓，专家们经过认定，这里既不是将帅墓，也不是士兵墓，而是一些富裕百姓的墓葬。但是如果这个说法成真，那有一些象征身份地位比较高大的封土又代表着什么呢？这一切的一切如今还只能算是未解之谜。虽然墓主人身份不能完全的去确定，但是这每一座形如山丘高达10余米的汉墓无异于一座丰碑。这也让我想起了一些诗句，秦时明月汉时关，万里长征人未还，醉卧沙场君莫笑，古来征战几人回，青山有幸埋忠骨，何须马革裹尸还。这每个渺小的个体却是代表着汉室天下的无限江山。在2000多年之后依然排列着整齐的阵型，矗立在塞外的秋风之中。而这片汉墓群埋葬的人物，不论是2000多年前的军官将士，还是富裕的百姓，又或者是当时有名的官吏，都丝毫不会影响这广武汉墓群成为研究我国汉代政治、军事、经济以及文化的重要实物依据。好了，那这期广武汉墓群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也欢迎大家点赞加关注。那咱们下期的遨游之旅，再见吧。